脱了吧。不能动，不能动，不能动。今天带小洋洋又来医院了，得戴口罩。啥子瑞还是不能啥瑞？戴着口罩颜值下降了。小洋洋这2天又有点咳嗽，带他来医院检查一下，看看需要做什么雾化治疗吗？不发烧了，感冒是好了，但是有点咳嗽，咳嗽的也不是特别厉害，偶尔咳嗽吧，在一天当中。昨天睡觉的时候咳嗽，把奶都吐出来了，所以今天我们来医院看一下。这个小孩一把把口罩给拽下来，瞪坏了。把钥匙交过来。看完医生从医院出来了，没什么问题。医生说在新冠正常的病程之内，如果咳嗽不严重的话，不需要吃药。我们已经从医院到家了。精神状态非常好。对，精神头挺好的。今天去医院呢，主要是担心老咳嗽，担心再成支气管炎之类的，还是去医院检查一下比较放心。医生给开了单子，又要抽血，我看跟上次检验的差不多，然后就没给他抽，直接从医院回来了。医生也说这是新冠后面咳嗽也是正常，说咳嗽的严重就吃点药，不严重的话几天就好了。你看一些姿势啊，多悠闲，就跟葛优躺差不多了。我们今年过年打算回老家，回东北老家过年去。洋洋，妈妈还没去过你们东北老家呢。带你回老家过年去，因为老家有暖气，自己烧的暖气，比较暖和。洋洋感染新冠还没好，还一直咳嗽。本来我想说留在北京过年，今年不回去了。这一回去路上遇到的人也多，高铁上，然后回老家见的人也多。最近呢，甲流、乙流、流感病毒也挺多的。但是洋洋他爸已经4年没有回家过年了，今年坚持要回去。回去就回去吧，回去我们多注意点儿，是吧？这个小朋友，多注意点，别再感冒了。我们到时候提前3、4天回去。提前走，提前回。你这回去，洋洋，这是第一次见爷爷奶奶吗？算是第一次见吧。在沙漠里头，旁边都有很多仙人掌。第2课第2课是啥？哦，这是大灰熊。大灰熊在干什么？在抓桂鱼吃。